啊，好嘛，帮扶你不吃的不？吃的。哎，好。可以开开游泳，也送过不？啊。开开你好啊。回去。来，开开，你辛苦了啊！不客气啊。你活都没走，拉过去。开开走了，开开早上就帮忙搬工作箱子啊。好，拜拜。拉着吃，跟着跑。好，我洗衣裳，我来倒点洗粉儿。我每回用这个洗衣粉洗衣裳，那都是我喷香粉儿的。要你就是这个李白大师香粉洗衣粉，洗出来衣裳看到跟它喷的香水儿一样的。手洗机洗都行，网购物资不用收错，像油子、纺织、鞋子都能用它。接点水给它化开，泡鞋子、泡书包、泡衣裳都行。到手3袋，还送一包柔顺剂，李白大牌子，大家放心去囤。你要给他买零食啊？吃点零食都不喊吃饭了。旁边车子不管是卸货还装货哈，车子来一趟去了。你帮忙，这想人家吃的不？叫把意思给人家搬东西啊，看他走还不走。奶奶跟你说，儿子要吃么子，给奶奶说，来去给你买某味药啊。好羞羞哦。儿子想要么子东西，给奶奶说，奶奶给你买啊。要方便面啊。